兄弟们，今天不聊怎么暴富，给大家看个无比扎心的现实。最近看到一个视频，一个大老爷们儿穿着外卖服，当街就给交警跪下了，哭着喊着求别人把车还给自己。看着他在地上崩溃大哭的样子，我群里的几个老兄弟都沉默了。因为对身处城市底层的外卖员来说，这一辆破旧的电动车可能就是他唯一的生计，被扣了，全家老小就得跟着断粮。说句难听的实话，一辆二手电动车值多少钱？2、3千块撑死了吧？这2、3千块钱放在咱们做灰产的圈子里算钱吗？那不过就是咱们一顿海鲜宵夜的开销，几分钟过手的流水而已。但是为了这几分钟的流水钱，一个成年男人的尊严和膝盖就这么死死地砸在了柏油马路上。很多小白总是私信问我，老老实实打工不行吗？非得去碰那些带灰的东西？行啊，怎么不行？但现实就是这么残酷，生活在底层，你的容错率几乎为0，你拼死拼活遵守规则，人家一个规定就能把你的饭碗砸得稀巴烂。在这个社会，没有钱，你的尊严就只值一辆随时会被收走的电动车。为什么那么多人冒着风险也要来干这行？因为穷怕了，因为他们看透了，只有兜里的优足够多，当你遇到事儿的时候，你才不用去给任何人下跪求情。别人扣你一辆破车，你眉头都不皱一下，转头就能去提一辆更好的车，这就叫底气，这就叫成年人的体面。当然了，老规矩，我绝不随便劝人入局。灰产这潭水比你想象的深得多，高利润的背后永远藏着高风险的暗礁，没有过硬的心理素质，没有靠谱的渠道，你进来一样是被当成韭菜割，搞不好还得进去吃牢饭。大家一定要掂量清楚自己的斤两，别脑子一热就往里冲。如果你已经受够了出卖苦力还被随意践踏的日子，想换一种活法，又怕瞎撞遇到杀猪盘，欢迎随时来找我聊聊。我不能保证你一夜暴富，但我能用我踩过的坑积攒的经验，帮你在这条灰色的道上看清方向，少交点智商税。毕竟在这个世界上，只有靠自己本事赚到手的钱，才能真正护你周全。